小陈，你敬我一杯吗？ 我敬你。怎么我喝酒你就喝饮料啊？未免对我这个老朋友太没有诚意了吧？倩倩，小陈不方便喝酒，喝饮料心意是一样的。我跟你认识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听说你不能喝酒啊。你以前跟沈侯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记得你在酒吧打工。 怎么当时能喝，现在就不能喝了？对了，我忘了你怀孕了。吴倩倩，大家都是同学，你有必要把事情闹得这么……杨小晨，你在这儿风风光光的举行婚礼，你有想过沈侯的感受吗？ 你一边跟沈侯谈着恋爱，一边跟这位陈先生暗通款曲，你脚踏两只船的时候，你有想过沈侯的感受吗？小小，你能不能不要离开？沈侯，不管我们之前发生过一些什么事儿。 但是当我戴上婚戒的那一刻，我们之间就永远也没有可能。